Hello， 大家好，小五是我。今天跟大家分享一个前段时间预定了一个小米的智能音频眼镜，我也买了有几天了，但是它到货了，我一直没处理，我等这个。配了2个监视镜片，这是在淘宝上买的，有凯米 U6的，这个叫什么防蓝光镜片，应该是200块钱220块钱这2个，我们一起来开箱看一下。我这次订的是一个圆形全框的，因为之前它一直是那个飞行员款的有货，然后圆形的在京东上一直显示没有货，所以我就等了有点时间，因为我觉得它应该是第一批卖完了，第2批正在等。我们开箱看一下，这应该是镜腿，这个是眼镜，下边这个应该是充电线，我们分别打开来看一下。好的，这就是一个镜前框。小米这个和之前我买的那个华为的那个区别，就是它这个镜腿是独立的，相当于其实理论上后期我们可以等第三方开卖了这个不同的前框，我们就可以直接换。这个是一个圆形的全框，看到，然后有点亮色的这个金属。这个是镜腿，镜腿还是有个胶布，直接切开。这里边是2个镜腿，这个首次使用需要连接充电线开机。我们把2个镜腿拿出来，这个里边就没什么东西了，盒子也空。我们看一下这个配件包，这里边有眼镜盒、充电线、眼镜布，还有说明书。这是一个黑色的眼镜盒，我看一下，还有一个说明书，还有一根充电线，没了。我们来看一下啊，这是一个眼镜布，先用充电线。这个充电线和华为的那一款也是算是磁吸的，那我们先给它组装一下。它这个直接把镜腿可以看到，这有2个触点，我们直接这样插到位，咔嗒一声，这个也是好，这就安装完成了。我们把充电线可以正好，我们把包装纸给它揭掉，粘得还挺紧的，正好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它的重量，39.4克。我们看一下我现在带的这个重量，17.9克，就算18克。18克到39克，增重了11克，换上近视镜片可能会更重一些。我们把这个镜片给它卸下来，它这是送的2个平光镜片。如果你是近视的话，你直接提前配好你的近视镜片就可以。这是左，可以看到卖家都帮我贴心的去写好了。可以看到我选的这个，因为我度数是400到450之间，我选的这个是1.67折射率的，其实厚度肯定是会重一些的。我们来看一下，这是自带的平光镜片，一个是3克。我们看一下这个近视镜片就变成6克，所以每个镜片会再增重3克，2个镜片也有增重了6克，加上镜框增长，就是要比我之前的眼镜要增，这个要加上近视镜片要增重11加上6等于17克。左边我们把我的左边的镜片装上。好的，我们通过，其实镜片就是从这个外侧，我们把边缘先放进去，垫上布，稍微摁一下，它就能装进去了。现在我们把右侧的镜片，看到这是我的右侧的近视镜片，还是垫上一块布。右侧这个东西，如果你不会，你找给你配眼镜的，他们能给你做个教程，其实很简单，不能说大力出奇迹，你知道你自己使的巧劲，给它摁进去，你看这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来称一下重量，戴上近视镜片45.6，我原来的眼镜18，增重1倍以上，这个能不能接受就看你们自己了。好的，然后我给它通电开机，我们用一个 Type-C 的接口，然后接到这个镜腿上，看看有没有指示灯，有声音，然后指示灯也亮，它就开机了。充电指示灯是这有一个比较淡的小灯。好的，然后我们看一下说明书，说明书有介绍，我这眼镜腿的2侧就是这个位置，这个地位置有一个横条，这是一个触摸区域。麦克风、充电线安装就像我刚才一样，直接插进去。开卸也是，首次使用需要充电线，白色呼吸灯。充电状态下，长按住任意镜腿的触控区域，提示配对进入，它有叮咚一声。我们使用手机蓝牙搜索，有这个米家 Smart Audio Glasses， 我们配对一下，连接成功了。可以看到这有支持通话、支持媒体、AAC 绝对音量，我这里可以直接显示电视电量。我们在米家里边看一下，
好的，然后我下载好它这个 APP， 这个米家眼镜的 APP， 我们安装一下。我们 APP 安装好，也登录上小米的账号了。我们进到 APP 里边，就会自动搜索到这个设备。我们同意，真的可以，应该就可以绑定上，直接发现更新了。我们先更新一个系统固件，不是，是更新 APP 了。好的，我们更新完了，重新进入了，等待它连接设备。好的，连接成功了，可以看到米家智能音频眼镜。还有手势设置，左镜腿可以滑动，可以是默认是上一手下一手，右边是音量加减，轻触任意镜腿是接电话或暂停，然后长按是拒接，右边是唤起语音助手，长按左边是断开，双设备连接，快捷拨号，查找眼镜，我们看看还有什么设置，好像也没什么固件也最新，设备信息没有，好像也没有其他什么设置了，就这样，我们戴上试试。我重新捏住镜腿提示，我再用 iPhone 来添加它一下。好的，这就是我戴上的效果。因为我之前戴华为的眼镜也戴了很长一段时间，所以我对这个重量和它的静态还可以接受。而且我觉得这个眼镜的宽度应该是比华为的那个稍微更合适一些。因为之前我觉得华为那个特别窄，所以有点夹头。不知道大家你觉得怎么样？这是我戴上的样子，就是镜腿比较粗。有的人会因为前后距离比较长，耳朵距离到这个地方不太舒服。具体你们体验一下，主要重量其实就是核心是重量的原因增加，这是一个非常大的问题。因为有些人不能接受不了这个情况，所以根据你们的实际需要来选择。后续我会长期测试，有什么更好的体验感受，我会及时跟大家分享的。好的，今天就分享到这儿，拜拜。顺便更新一下，这个眼镜正常京东卖应该是。京东价格是879，京东现在好像有几款又没有货了。这个圆形的有方形的，还有这个半框的，还有飞行员款的。我配的这个镜片是淘宝之前用华为眼镜配的那一家买的，这个是凯米 U6的镜片，一套应该是220。其实还好，偏色这个问题我也能接受。后续有什么更多的经验分享，我及时给大家更新。拜拜。